Hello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好久不见。那这个是我自己的洗车机，是肯田的 CTK2。那它现在我遇到的故障是，上个礼拜我洗车洗到一半的时候，它就突然停机，然后我就看它这个保险开关这个地方，它没有弹出来，但是我这个开关怎么开，它都没有开。我现在电已经插上去了。电是插上去的，那我要开的话，它就没办法开。那我现在就来看看它是什么问题。那这个的话，肯田我是在那个社团买的，那他是请我拿到维修站去做维修。那我就想说，刚好自己有在拍片，那我就来做尝试的维修看看。那首先的话，一样，如果你的洗车机也是肯田的话，它这边会有一个透明的这个黑色的塑胶盖，就是防水罩，它是盖在这边的。那你只要把它拿起来，你就可以看到它里面的螺丝。它这边会有4个螺丝，这边也会有4个。那你就把4个螺丝先拆掉。好，那我们先螺丝先拆掉。螺丝拆掉之后，它这个就松掉了哈。那松掉的话，注意你还没办法拿起来。好，松掉的时候，你要从前面这个地方，它前面这边会有一个压力表、压力开关。那它这个压力开关的话，从下面这边活动扳手这样弄进去，活动扳手转紧之后，逆时针把它转开就可以了。它这个是可以转的，然后你就逆时针这样转开，这样就可以拿起来了。这个就先拿起来放旁边，然后我们这个就拿开。拿开的话，可以看到这边，看一下它这个是它保险丝的地方，然后这是它开关的地方。那这边有一条这个线脱落了，不知道是不是它原本就脱落的关系啊。我就先把它装回去，然后等一下来做检测。它的开关已经拆出来了，那我第一个要检测的是它这个开关是否有过电。那第一个的话是它这一条线的话，这个已经插上我们一般的110的电。那110的电的话，我先确定说它110的电有没有过来这个开关这边，所以我现在用3用电表去量，现在是有110的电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个开关因为它刚刚是关起来的，前面这个的话是这个后面这个有过电的话，前面这个应该也要有电，所以我们先把开关打开，看有没有量看看有没有电，还是都没有反应。那我们确定的话，应该是它这个地方，这个应该是这个开关烧掉了。那我们就先把开关换掉。它跟原本的不太一样，但是应该也是都可以用啊，就只是它是两边都可以开的。那简单来讲，我就只是需要一边，这样就够了。它原本是这种开关，但是为什么要买这个？是因为它的这个大小是跟这个是一样的。那它那边的话，如果是这一种的话，是稍微比较大一点。就是如果比较大的话，我要放进旁边这个洞，还要再去修这个孔，我觉得会比较麻烦，所以我就买这个大小一模一样的，反正都可以用，就把它装上去看看。那我先把这个插头插上去做测试。那这一条是我们的电源线，就是家里的110就是接中间，它中间这个位置。那你左边、右边你有开通的话，它才会送电过来给机器。那我现在已经接上去了，先来接看看，看是不是可以，是不是这个开关的问题。好，那我们机器基本上是正常的，原来就是这个开关换掉，那我们就把它装回去。基本上我买这个大小是一样的，所以就可以很轻松的把它放回去这个洞里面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再从里面把这些线接一接。这个插头装上去之后，确定线都弄好了，那我们就把这个依序的锁回去。
现在机器我全部都组装回去了，这可以锁上去，螺丝也都回去了，盖子有盖起来了。那我们现在这个电已经接上去了，那我们来测试看看。好，它已经可以运转了，那基本上就是这个开关的问题。那我们就修好了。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